嘿，大家好，我是萤虫。今天我借我朋友账来玩这个蝙蝠侠。那因为悟空打野，所以我走这凯撒路。我先介绍我们的队友，我们的悟空是河班的戴君豪，还有美娜是我认识的一个网友，然后艾里是我们最可爱的李玉楼，还有墨脱使者是我们班智魔哥苏纯仪。然后这边我们先来反野，顺利的成功，也击杀掉蝙蝠侠。那这边可能会打起来哦，有吗？有吗？好像没有，好像没有。那我看美娜已经在拆我们的塔，那我赶紧回去接我的兵线。飞镖、晕眩、普攻。那美娜是开了急走，逃跑了。然后走，因为蝙蝠侠没有蓝 buff， 所以我大多数清兵吃合规都是不用，就是不用技能的，就这样慢慢的吃就好。我是觉得没什么差，等到兵线来再马上接就好。这边对不起哦，因为有点感冒，所以一直咳嗽。现在在吃这个合规。蹲个草丛，好，没有状况。再接这个兵线，那我顺利升上4等了哦。那看到克里希可以抓哦，大招晕眩，那我这个斩杀是白斩了啊。那我们悟空是被击杀掉了，我们悟空是被蝙蝠侠单杀掉了。再回去我们凯撒路接兵线。那这个我们悟空骂畜生呢，不用这样骂人呢。是可惜来支援，没有发生状况。这是魔龙路那边已经在开打了，他们应该是在吃魔龙了。看一下状况，对，在吃了。那这样我们魔龙是掉了哦。来看一下有没有状况需要支援。没有。来蹲个草丛，开大招，开大，晕眩，普攻，然后接下来，其实蝙蝠侠只要那个印记有叠到的话，他差不多剩下半格就可以，差不多剩下半格你就可以走了啦，就等他印记自己爆掉，因为他技能是以损失生命24% 哦，超高的，斩杀也才16%。那这边好吧，没有开打。出到钢铁厂，其实我升到4等之后，我就会去四处去跑线。这边再吃个合规，选择用普攻慢慢的打，再接这个兵线。继续看到中路有状况，先中路支援一波。看到蝙蝠侠，但是我先瞄准。这边我是被这边艾里居然没有来支援哦，哇，这下被杀掉了。这艾里来已经太慢了，这时候到被放生了。
去我们的凯撒路守塔。这是艾里说我没看到，好吧，没看到就没看到，没差了，反正到最后有赢就好。这边我是真的等不及了，所以才用技能去吃龟。看到中路有状况，马上赶快去支援。哇，没事，谁有选择？因为他们自己可以打，所以我选择不去拿头，直接把技能放掉，这边来把对面蓝 buff 给拿走。一看到蝙蝠侠，哦，这时我不知道在挠什么的，就直接开大，直接开到往那边冲过去。其实我蹲在草丛，他也看不到我。不过有拿到蓝 buff 就好，有拿到蓝 buff 我就可以走。这边居然有蓝 buff， 那我就不用再顾虑魔力的问题了。看到上路有状况，立刻跑过去。那我开启隐形，开大招，晕眩，补攻，再瞄准，因为吕布残血，我瞄准。我瞄准的是吕布。我这边看来是进去塔里面的血量进不去。那我先用二技回血一下。对，二技它技能也是，二技是晕，等到有印记之后可以再，等到有印记之后再打一次，可以回血。就是我是被我没有注意到艾莉，我没有注意到美娜跟蝙蝠侠过来，所以我就这样被杀掉了。我是觉得哦，这游戏我不看重头啦，头不重要，最看重就是胜利呀、只要胜利的女神朝向我们，头那算什么 ？MVP 那算什么呢？我拿坦克当辅助也是很屌的啦，是救不了，所以我选择撤退。那赶紧，那这边四处绕一绕，好，没有开打。那我来这边再来反个蓝 buff。我已经买出了冰霜法袍了，所以二技减速再加上冰霜法袍减速，他们是逃不了的。到草丛看到美娜，好，他逃走，没事。这边来吃个古龙，对，古龙吃了可以为全队增加72块的经济，我是觉得还蛮好用的啦。这边开启隐形，哇，这边我是个空大，不过没关系，印记有叠到。好，再来打补攻，那顺利把美娜杀掉之后，哦，吕布这边来个下水饺的行动哦，没关系，太阳被杀掉了。好，这边我是赶紧把敌方的资源掠夺，但我没有想到其实可以直接推塔了，因为兵线已经到期，可以直接推塔。不过没关系，一样是赢了。对面就算蝙蝠侠复活，一样是守不住啦。好，这边主塔爆炸了。MVP 当然是我啦，我的蝙蝠侠拿到 MVP，KD 值有11.6，输出高达了37。